你可能注意到，最近有许多 YouTube 频道使用这样的动画主播。今天我就来带大家制作一个这样的动画视频。第一步，我们需要一个主播形象。你可以使用任何 AI 工具来生成一个自己喜欢的形象，像 Midjourney、Leonardo 都可以。这里我使用的是 Lexica。Lexica 是一个文本生成图像的搜索引擎，它包含了几千万张由 Stable Diffusion 模型生成的图像和提示词。你可以下载它们，也可以直接在 Lexica 中生成图像。比如说，我们可以搜索一个形象，选择一个你喜欢的卡通形象，或者在这里直接生成。我们需要一个背景，我们可以搜索 Anime Studio，在这里选择一个你喜欢的 Studio 的样式。好。接下来，我们需要去掉人物图像的背景。我使用的是 Remove Background 这个工具，这个工具的效果很不错，而且完全免费。这里可以下载，免费用户下载的是低分辨率的图片。如果你想要高清图片的话，那么我们可以使用 Clip Drop、Image Upscaler。免费的用户可以将图像放大2倍。接下来，我们来制作人物说话的视频。这个视频我们使用 Witnose AI。上传我们自己的图像。这里我们随便输入一段文字，说什么都可以，因为我们使用的只是这个动漫人物的口型。最后一步，我们打开万能的剪映，来编辑我们刚才生成的这些素材。添加背景图片，添加去除了背景的人物，我们再加一张桌子，添加一个话筒，将刚才生成的人物说话的视频添加进来，添加蒙版，让蒙版只包括它嘴部的这一个区域，调整它的大小和位置。抠像，色度抠图，取色器，强度，再给画面加上一些特效。接下来再把说话的部分，所有停顿的地方都去掉。这样一段动画主播的视频就制作完成了，我们就可以将它随意的应用在我们任何的视频当中。这是一段录制好的音频，将一幅静态的图像填充在所有这些停顿的缝隙当中，这样一个动画主播视频就做好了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别忘了点赞和订阅我的频道。